在香港，每一年都有几次大型的拍卖会展览。通常拍卖会，的展览，它会有几家拍卖行，或者是和艺术博览会一起在会议展览中心举办，这样人流就会很多，很集中了。这个画展是苏富比的拍卖会。这个拍卖会它每一年都会举办两三次，租用了很大的展览厅，它分别有中国艺术、中国的油画、西方19世纪的艺术、西方现代的艺术，把它分门别类的展出。一个展厅有好几百张甚至几千张优秀的作品，还有酒啊、建筑、别墅、建筑物、房地产拍卖，还有很多古董、陶瓷等等，分门别类的去搞这个拍卖会。每一次拍卖会的展品特别多，那这个就是中国书画的展览场地，它有清朝的、明朝的一些艺术品，拍卖的价格就很贵了，有几亿元到几百万不等，那么通常都要十几万以上了。这个是我估计是清朝以前的作品，这个收藏家收藏了很多类似这样的作品，他的保管特别好啊，都是有点微微发黄，但是还是保存得非常好。拍卖品它把它装裱之后用玻璃保护，这个可能是近代一点的了。还有很多清朝的书法啊，这个摆设，中国的工笔画，这个工笔画我们以前看过画册，但是现在可以看到真迹了。有明初的，有近代的，例如是吴冠中、林凤炳，这张林凤炳都有好多张林凤炳的画，这一次，然后还有这些啊，就是说民国初期的一些作品，这些作品都是有收藏家放出来拍卖的。这个吴冠中的画也卖得很好，这是张大千的画，这个是黄永玉的作品。黄永玉的画粗犷有力啊，远看非常精美，这些都是名家的作品。中国书画的展品有好几千张，在拍卖会的展览之中展出，非常珍贵。拍卖会的一些展品比艺术博览会的更丰富啊，更有名气。这个是法国画家的作品，那还有恐龙化石，这个化石骨像的化石，哇，这是价值连城啊。这是不是地毯了，它是一张画。那这个是现代艺术，现代艺术看现场还是挺漂亮的啊，就是这个是中国的当代艺术了。这个日本的一些卡通啊 ，Q 版卡通，这些是东南亚的画家啊，还有很多欧美的现代艺术展品非常之多。这个是陆延绍，我还没有看过那么大张的陆延绍作品。这些画都是品种很多了，你看一次一个拍卖行的展览会都可以看到一天时间。你要特别留意这个拍卖行的展览，拍卖行的展览可能是几家拍卖行一起在同个时间展览，如果你看到这个时间的话，你就可以去参观。通常在国庆节的假期中有拍卖会的展览，
或者是博览会一起展出，非常值得你们去欣赏。这也是香港的艺术盛会。这个有古代家私的展品，还有古象牙标本、古象标本，还有60年代中国的画家的作品，这些原作非常珍贵，欢迎你们过来香港看拍卖行的展览，还有要注意下一次的时间，欢迎你们来香港参观参观。